不宜太久，我们就来唱开心的歌吧，好不好？来唱最后一首歌咯，然后等一下就请大家握手握快一点，好不好？ OK 吗？刚刚有一些人说不握手 OK， 他们举了手，我也不知道他们会不会遵守他们的诺言，因为你也知道我们的观众很爱欺骗我们，所以公道自在人心。来，大家把手放在你的左心房，回想一下你刚刚有没有举手。没有，所有人都没举手啊。可是有很多人有举吧。我跟你们说，现在是七月，尽量遵守自己的诺言，好不好？人在座，很多朋友在看。好，最后一首歌呢，希望大家就可以开心的那个度过没有苏打绿的日子。没有啦，因为我们即将离开台湾一阵子，对，有点伤心。但是也没办法，因为这张的主题毕竟是北京，好不好？啊，没有人要理我们的意思 ，OK？ 好，那就有缘的话再见喽。最后一首歌，像那个天气可以天天晴朗。